习近平总书记在二十大报告中提出，要传承中华优秀传统文化，不断提升国家文化软实力和中华文化影响力。那么您对这段话有着怎样的理解呢？我觉得首先就是说，我们要做出高品质的东西，我觉得这个非常的重要啊。我经常说，音乐源于生活而高于生活，但最重要的还是要回归于生活，对吧？当我们把这种优秀的文化音乐提炼升华出来以后呢，用大家更能够听得懂的一种表现方式啊，然后能够再让大家去感受它的这种美，它的这种魅力，我觉得它这种作用可能就会更大啊。因为最终我觉得其实音乐还是要服务于这个普通百姓的啊，我们应该尽可能的让更多的人去感受到音乐，去感受到音乐给他们带来的美，给他们带来的这种力量，哎，所以我觉得就是在我的这个演奏生涯当中啊，除了在音乐厅的演奏，其实我还是特别重视就是一些公益性的一些演出，尤其像我们这个现在正在国家大剧院举行的这个五月音乐节里面就有一个走出去的公益演出，那就是我们走到社会的各个角落啊，比如医院啊、政府机关、学校、农村啊，对吧？然后呢，把古典音乐带给这个地方的这些群体、这些人们，我觉得特别好，因为不是所有人都有机会来到国家大剧院来聆听音乐，对吧？对，所以我们当他没有这个机会的时候，我们要把音乐带到他们的身边，让他们感受到原来生活当中音乐无处不在。